在这个星球上，曾存在许多人类已知与未知的文明，他们不断在物质与精神上进步与进化。文明的毁灭与诞生是这游戏的一部分。如今，人类又快走到文明的关键点，极端气候的发生、AI 的快速发展、人口结构的改变，人类面对的只是更大游戏的一小部分。人类已逐步走向一的法则的进化版本。看看那些渐渐只剩空壳的宗教组织，那些渐渐觉醒却不知所措的人们。然而，有些真理与修炼如琥珀被保留了下来，传承给一代又一代的觉醒者。欢迎来到琥珀神秘学院。大家好，这里是琥珀神秘学院，我是阿吴。我们课程慢慢进入庄子齐物论的中心论述了，从这里开始要进入庄子领略的太极阴阳之道。这里开始在论述比于此是与非的人我关系，这里试图阐述二元对立的形成原因与机制，以及回归一元领悟的可能。但要注意的是，二元回归一元的道，并不是不要二元，不要阴与阳，并不是不要是与非，不是不要比于此，而是要同时拥抱这两者，徜徉在这阴与阳、黑与白之间，而不沾染，这样比较能符合现代社会的人们处境。但这也是需要对理的深入洞悉与身心的不断修炼。因为我们身在二元的世界，并不是试图消灭它们，而是清楚明白二元的世界确实存在我们的周围。这是道的运用，要不执着也不僵化的站在任何一边，因为情况随时都会反转。你认为对的事情，往往过了几天或几月几年，或是在下一个世代就会变成错的，或者也因着空间距离的改变而变得不同。例如在东方人人都认为是对的座位，到了西方就变得人人都认为是错的行为。所以对于错，阴与阳随时都在变化，你需要的是更灵活的走位，更活泼的流转。要做到这样的任运自在，不是要杀掉哪一方，而是要更广阔的角度明白阴与阳存在的奥义，并同时拥抱两者。你拥抱的信念是你坚持认为它是对的，但更多的更荒谬的是，这些信念是许多大大小小的组织团体为了巩固他们自身利益而灌输给你的，你接受了，并内化到自己的口袋中，从此是非对错的人间游戏就此展开。无的境界可以是站在所谓对的立场，也可以是站在所谓错的角色，可以在黑暗中扮演白色，也可以在白色里充当黑色。这不是滑头与立场飘忽不定，也不是墙头草，而是深邃的洞悉这个游戏的机制。这就是无，这就是庄子的逍遥，这就是身处于这世间但又不在这世间。虽然我们前几集一直说入道的门槛是无丧我，好像与我们刚刚说的要拥抱阴与阳有矛盾，好像是要先消灭自己一样。不，无丧我只是一个过程，只是一个入道的门槛，不先做到忘我，就难以真正进入并领略庄子的阴阳太极之道，也无法解开这人我之间的难题了。虽说如此，阿吴还是来带大家看看庄子大大的阴阳太极之道吧。上一集我们说过，庄子开始在找那个真正的我在哪里，这里他开始要像拿着手术刀一层一层的解析二元对立与人我之间的奥义了。儒家和墨家的是非争论，他们都是以别人认为非的而认为是，以别人认为是的而说成非。
像这样的以是为非，以非为是，还不如舍是非而归于万化的自明。当时儒墨两派势力最大，最常争论，甚至在史书中有儒墨交争百年不绝的说法。儒家主张仁义，礼乐秩序，以孔子、孟子为代表；墨家主张兼爱、非攻、尚贤、节用，以墨子与其弟子群为代表。而庄子站在更高的视野，他看他们就像两个在井底争论天色的蛙，都忘了道本无是非，天地不为人争。在庄子大大那个时代，人们的口舌之争其实一直到现代的人们也没改变过。有人主张民主政治，有人拥护社会主义。政治的观点不管是绿色、蓝色、红色还是白色，人们始终争论不休，到底谁是谁非呢？千百年来到底有个结论吗？但人们乐此不疲，因为这正是头脑喜欢与擅长的，一直想，一直计算，一直互斗。其实这正是陷入这个经典二元对立游戏的框架中。这个游戏的特色在于是非对错，我善你恶，正邪对立永远没有尽头，一票到底可以无限畅游。最精彩的地方在于任何角色随时都会反转，一个乍看是正义是善的势力，随时可以反转成邪恶的轴心，而一个看似邪恶的势力常常在一眨眼之间也会变成人民拥戴的正义。成王败寇，寇又晋升成王，王再度跌落为寇，是是非非的游戏在每代的人们总是玩不腻，其实只是我们站的角度不同罢了。我们与恶的距离近在咫尺，我们与善的距离转身即逝，人民搅和在其中，千年来又有几人看透呢？所以庄子大大劝我们，不如舍去这些是非，睁开更广的万化之眼，去洞悉明白这个游戏，这便是明了。庄子继续说，万物的之见，无不是以不同于自己的位比，也无不是以自己的位势，大家都以自己的立场去看别人，也就不能真正了解别人。反过来，只有自己对自己的认识，才是真正明明白白的了解。所以说，把别人看作不同于我的比，这是由于我们自以为是。我们自以为是，也就是由于我们都把别人看作不同于我的比，万物互以比相待，也都自以为是，这两种观念相互对立而衍生。可是圣人却不顺此而行，他们以天道之名来照物，而能认物的真实。这里看起来好像庄子大大陷入了鬼打墙，绕来绕去的，其实这正是在做深入现象世界的剖析，精准地抓到二元世界的运作模式。这里说明圣人知道这场游戏的二元机制，他们可以从中跳脱出来，不以彼于此，是以非的角度来看待万物，而是以一种关照来看到事物本来的样子，还万物本来面目，也还自己本来面目。而这个关照的功能，至少要在做功夫时进入正定才有可能达到。但这里要注意的是，圣人已从二元的游戏跳脱出来，但并不代表他们不能主动地参与其中。那就像你明知电动游戏是假的，是虚拟的，但你还是玩乐其中一样，而且你还有时选正派，有时选反派，并不拘泥哪一种观念形式的束缚，这是我们一般人看不透，也难以理解的。一般人把这样的任运自然与墙头草搞混，干起来有点像，却是完全不同的层次。一个依道而行，正是所谓无，而另一个则依自己的利益而随时改变立场。让我们往下看下去。比与势的产生是对待而立的，这就像所谓道的枢纽，这个枢纽是在一个圆环的圆心之中，它可以左转右转，因应无穷。自以为的事是无穷的，批评别人的非也是无穷的，所以不必追逐这种观念的无穷，不如还归天道的自明。这里的道书指道的枢纽，一指到产生的关键，往后可以误入空性，
往前可以证得万物能量的变化，身心都证得这个道理，就是悟道的关键。所以道竟是如此的简单，认清彼与此，是与非，黑与白，阴与阳，男与女，把两者结合，二合为一，搞懂了人我之间的秘密，那就进入道的门口了，就来到真理的脚下了。如此简单扼要，不知各位学会了吗？阿吴提醒一下大家，这种二合一并非是纯粹的理论，头脑理解的只是第一步而已。庄子是已经在身体上证明了这个道理之后，用文字来跟大家说这个理论，而你并无法听了这个理论与逻辑后就误入其中，这是需要实际上的修行做功夫，往自己的心性和色身上去修炼，才可能达到这样二合一的境界。然而怎么去练习，各法门有各法门的方法，但庄子在其物论中一开始提到的无丧我，以阿吴的经验而言，这仍然是最快达到这种身心领悟二合一的捷径。所以阿吴再度强调念死法门的重要与便捷。我就分享一下自己曾经的修炼过程吧。阿吴曾多次在修行的重要关卡上，都是以一种愿意一死的决心下，放手给神或冥冥之中的安排。有一次阿吴打坐时，身上的能量爆发，像是某种很降的能量忽然灌入我体内，那种感觉非常不好受。一开始这能量几乎会让人痛苦的生不如死，有些人在这个时候会拒绝这样的能量涌入，他们会在心里说，神啊，我还没准备好，或如果是这么痛苦，那我不要了。我非常明白他们为何会这么说，因为那种感觉，或至少那前几分钟是非常痛苦的，比起这世间的疾病伤痛都还不舒服。但那一刹那，阿吴选择了接受，并接受随时失去生命。那时我心里想，那就死吧，我愿意为追寻真理而死。那真的是一种赴死也无悔的决心。在那之后，在我身上就出现了许多神秘的事件，不止能量觉醒了，很多事情也都懂了，以前看不懂的经文也可以知道背后的奥秘了。这种赴死受死的决心在我修行的过程中不止出现一次，所以无丧我，有决心让自己死去，完全放手，这在修行中真的很重要，那代表你的决心与愿力。真正的修行是需要有连命都不要的决心，那样才可能会成功哦。如果你只是因为兴趣来修行，偶尔想到来练习一下，那也很好，也可以对灵性有一点提升，但阿吴老实说那是不可能入道的，连世间的成功都需要全力以赴了。你认为要找到真我，要悟道，要开启昆达里尼的能量，只是兴趣使然就可以达成的吗？不，你需要不成功无宁死的心态与决心才有可能哦。我并不想太严格，但阿吴必须说实话，这不会像市面上的灵性教学那样说可以边赚钱边提升灵性，边玩边悟道，边丰盛边有空性。不，那些都不是重点，重点是你要有放手的决心，以你最执着与宝贵的信念及生命作为筹码，那么修行成功就指日可待了。希望阿吴这太过诚实的告白不要吓坏大家。先这样，下课喽，拜拜。